你穿的衣服决定了你的命运，希望你不是第三种。常言道，人靠衣装，佛靠金装。衣服所代表的意义已经不再是简单的御寒保暖，更是一个人社会地位和个人品味的体现。你所穿的衣服往往决定了你的命运。有以下这三种穿衣习惯的人，预示了他坎坷的命途，希望你不是第三种。一、穿便宜货的人虚荣。所有的商品都有它的属性，一分价钱一分货，价格高的衣服不一定就是好的，但是高品质的衣服往往都不便宜。有些人看重的只是衣服的数量，而不在乎衣服的品质，所以他们的衣橱中总是充斥着各类廉价的衣服。虽然他每天的服装看上去都不一样，可是仔细看看，每一件衣服都透露着劣质和廉价，这在无形中也就让他人形成了拮据的印象。每个人对衣服有自己的穿衣风格和看法，但是喜欢买很多便宜衣服的人，他们的消费观并不值得提倡。宁可买一件1000块的高档衣服，也不要买10件100块的便宜衣服。高档衣服的做工面料显示出的是你的品味，虽然价格高，但是可以出席的场合更多，也更能体现出你的气质。那些便宜的衣服虽然看上去像是占了便宜，但上不得台面，品质也没有保证，最终你花了同样的钱却得不到更好的效果。二、穿别人的旧衣服拮据。俗话说，新三年旧三年，缝缝补补又三年。在之前生活困难的时候，很多人都有穿别人衣服的经历，尤其是小孩子长得快，都会让他们去穿哥哥姐姐淘汰下来的衣服。不过现在随着生活水准越来越好，穿别人衣服的情况也逐渐少了，但是有些人因为生活所迫，在着装上没有很高的预算，还是会去捡别人淘汰下来的衣服穿。这一类人，且不论他们穿别人的衣服会不会被其他人看出来而加以嘲笑，单单是他们自己在心理上就会有一种低人一等的感觉。衣服是一个人的门面，如果你连门面都需要靠借别人的衣服来打理，那么你的生活可想而知有多么的困窘。三、穿假名牌的人浮夸。名牌衣服并不一定是它的品质有多好，剪裁有多么精巧，更大的意义是在于品牌自身的溢价所彰显出的身份和价值。有些人看重品牌，但是本身的经济能力又不足以支撑他们去购买那些昂贵的衣服，所以他们会选择买一些假名牌来满足自己的虚荣心。这样的人虽然仅仅只是衣服这一件小事，却可以看出他们内心的浮夸和虚荣。他们对于自己本身价值的不确定，需要用衣服来提升自己的身价。穿假名牌本质上就是一种弄虚作假，在衣服这一件事上他们会采用作假的方式，那么在其他的事情上他们同样也会如此。没有哪一个谎言是不会被拆穿的，穿假名牌会被人认出来，在其他事情上面弄虚作假同样也会暴露出破绽。当一切谎言无所遁形的时候，他们所要承受的可能是更多的不耻和嘲笑。衣服是我们的第二张脸，也是我们生活态度的体现，形成自己的穿衣风格，并且通过衣服来展现出自己的生活状态和精神面貌。认真对待自己的穿衣打扮，认真经营自己的生活，这才是积极的生活态度和人生方向。